一个数字，一段神秘的咒语，一场长达22分钟的濒死体验。3条看上去毫无关联的线索，竟然指向同一个日期：2026年8月22日。在这一天的前后，川普总统可能要迎来他人生当中最危险的一道劫难。而最早把这件事说破的，竟是一位活跃在华语命理圈的台湾博主。他仅仅用了5个字，就把川普的命运轨迹完整的勾勒了出来。这5个字一出，网友吓得全身发凉，因为它几乎就是一道死亡判决书。可故事还没完，更可怕的是，竟然还有一位美国的现役特勤人员，他在执勤时心脏骤停了整整22分钟。等他奇迹般的醒过来，他从另一个世界带回了一段他不敢说出口的画面。那画面里是川普的最终结局，是整个美国的未来，也是一张隐藏多年、由谎言和腐败编织出来的巨大网络。今天我们就来把这3条线索摆在一起看一看，看看它们究竟是巧合，还是某种我们目前还无法理解的更高层面的安排。看完之后，你可能会跟我一样，再也没办法用普通的方式去看待川普这个人，也再也没办法用普通的方式去理解过去这几年发生在美国土地上的所有事情。事情要从不久前说起。2026年4月25日的傍晚，美国首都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下着小雨。当晚，希尔顿酒店的宴会厅里灯火通明，2000多位海内外的记者、编辑、政府官员，还有不少娱乐圈的宾客都齐聚一堂。这是白宫记者协会的年度晚宴，也是川普就任美国总统以来第一次亲自出席这个传统盛事。当天的他特别兴奋，路上还跟身边的人开玩笑，说今晚的宴会一票难求。按照惯例，总统要在晚宴上发表一段以幽默和段子著称的演说。川普据说也准备了一场专门用来调侃自己内阁成员的讲稿，可谁也没料到，这场讲稿到最后一刻都没能讲出来。晚宴才刚刚开始几分钟，第一道菜春豌豆布拉塔沙拉才刚端上桌，宴会厅的后门外面就突然传出了清脆的爆裂声。最开始，川普以为是服务生不小心把盘子摔到了地上，可坐在他旁边的第一夫人梅兰妮亚反应极快，她立刻意识到这是真的枪声。下一秒，全副武装的特勤人员就冲上了主席台，一边大喊着川普趴下，一边把总统夫妇从台上迅速护送离场。场下2000多位宾客瞬间炸成一锅粥，有人尖叫着钻到桌底，有人趴在地上不敢动，还有人边发抖边拨电话给家人。整个宴会厅的气氛在短短几秒钟之内，从香槟和欢笑彻底变成了死亡的逼近。这名嫌犯后来被确认是来自加州托伦斯的31岁男子艾伦。据媒体报道，他是个机械工程出身的高学历青年，曾经在波音的下游承包商工作过。他这次是把一把霰弹枪拆解成了零件，巧妙地躲过了酒店的安检，再到现场把它组装起来。所幸特勤人员的反应极快，从艾伦出现到开枪还击，全程只用了3秒钟。一位特勤人员在搏斗当中被近距离击中胸口，所幸他穿着防弹背心而幸免于难。事后，川普在白宫的新闻发布室召开了临时记者会，他亲自把艾伦被压制在地的照片发到了真相社媒上面。他说，这个地点根本不够安全，他要求30天之内重新举办一次白宫记者晚宴。更巧的是，这个希尔顿酒店其实有一个让人毛骨悚然的昵称，当地人开玩笑地把它叫做辛克利希尔顿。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昵称？因为早在1981年3月30日，一名叫做辛克利的男子就是在这个酒店的门口附近向当时的雷根总统连开了6枪。雷根当时身受重伤，差一点就因此而离世。如今40多年过去了，同一个酒店又一次成为美国总统遇刺未遂的现场。而在40多年前差点殒命的那位雷根总统，也正是乔安妮·帕特里在自己的预言当中反复拿来跟川普做比较的人物。这种历史的重叠，会不会也是某种更高层面的暗示？这已经是川普先生在过去3年的时间里第3次在公开场合遭遇刺杀危机了。第一次是2024年7月的宾州巴特勒造势场合，当时一颗子弹擦过他的右耳，现场流出了那张他举拳高喊战斗的标志性照片。第二次是2024年9月的佛州高尔夫球场，一名男子带着步枪埋伏在草丛当中，
所幸特勤人员提早发现并把对方制服。第3次就是这场白宫记者协会晚宴的枪响。川普已经成为美国历史上遭受攻击次数最多的总统之一。如果再加上2025年9月10日，挺川普的网红扎里·科克在犹他州一所大学演讲时被一枪击中颈部当场身亡的悲剧，还有民主党明尼苏达州众议员霍特曼遇刺死亡的案件，那么整个美国在过去这几年里的政治暴力事件几乎是一波接着一波，根本没有停歇的迹象。更诡异的是，这次的枪响在事前似乎已经被某种神秘的方式预告了。当晚的晚宴开始之前，白宫新闻秘书莱维特在接受采访时曾说过这样一句话，他说，川普当晚的演讲会非常精彩，里面会有一些火力全开的时刻。他讲的这个英文片语原本是个比喻，意思是某个人讲话火力四射，言辞犀利。可谁也没料到，几个小时之后，现场竟然真的传出了实实在在的枪声。网友把这段采访片段翻出来反复观看，纷纷感叹，这巧合得简直像一场提前泄露的预言。而从川普第一次遇刺以来，国际的灵性圈里就早早冒出了一堆神秘的声音，他们不约而同地说，川普未来还会遇到第2次、第3次，甚至更多次刺杀。这一次白宫晚宴的枪声一响，大家才赫然发现，原来那些被视为玄学的预言竟然真的在一条一条应验。更让人不寒而栗的是，川普能够在这第3次暗杀当中再度惊险脱身，甚至把整个局势反转过来的结果，竟然也早就被人提前看到了。那么，提前看到这一切的到底是谁？他们又看到了什么？接下来这3个故事可能会彻底刷新你对川普命运和美国未来的认识。我们先从第一条线索说起。就在白宫记者晚宴枪声响起的2个礼拜之前，美国有一位叫做乔安妮·帕特里的著名占星师，在观察星盘的时候，忽然发现了一个让他寒毛直竖的现象。他发现有一个数字在川普的命运轨迹当中竟然反复出现，这个数字就是22。要先说明一下，这位帕特里女士可不是随便的网络占卜师，她是一位有45年资历的吠陀占星师。所谓的吠陀占星是源自于印度的一套古老占星系统，它跟我们比较熟悉的西方占星不太一样。吠陀占星不看12星座，而是把星空分成27个叫做纳克沙特拉的月宿，它的计算方式更贴近真实的天文位置，所以在预测重大事件这方面，被许多占星界的人视为更为准确的工具。帕特里女士就是吠陀占星界的代表性人物之一。他曾经精准预言过2011年的日本福岛大地震，也曾经提前预言过2024年川普的遇刺事件。他是国际占星圈里响当当的人物，他在油管频道上的影片总观看次数已经超过3000万。他还在2015年被印度占星界授予年度之星的荣誉。他讲的话在这一行里是有相当分量的。而帕特里这次发现的22并不是随便算出来的。他说他在排盘的时候反复翻查川普家族成员的星盘，结果惊讶地发现川普家族里有非常多人的行星位置都正好落在22度。不仅如此，副总统范斯的星盘里也出现了类似的22度现象。一些跟川普家族关系特别密切的人，他们的命盘里也都有这个共同的密码。最让他震惊的是，连美国这个国家本身的国运星盘里都同样出现了22度这个关键的数字。这已经不是巧合了，这是一种异常密集、近乎刻意的能量信号。在占星学里面，当一个数字反复出现在一个人或一个家族的命盘里，那就意味着这个数字很可能就是这个家族的命运密码，是被天上某种更高的力量提前写下的关键节点。换句话说，川普这个人，他的家族，他身边最亲近的政治盟友，还有他所领导的整个美国，全部都被同一个数字锁在了一起。当这个数字所对应的时间点来临时，所有被他锁住的命运都会在同一个瞬间被触发。而真正让帕特里觉得情况不妙的是另一件事。他在排盘的过程当中发现2026年的8月22日这一天，天空当中会出现一个极为关键的合相。所谓的合相，就是2颗星在天空中走到了同一个位置。在占星学里，这种合相会被视为一种命运的开关。当合相出现的时候，一些原本被压制的能量会忽然之间释放出来，
就像火山一样喷发。而8月22日这个合相更是一种特别不寻常的合相。具体来说，是太阳和南焦点同时走到一颗叫做轩辕14的恒星位置。在吠陀占星的传统里，轩辕14被称为帝王之星，也就是国王星。它是夜空当中最明亮的恒星之一，自古以来就被全世界各个文明视为跟王者、跟国家领袖直接相关的天体。当这颗星上面出现太阳和南焦点的合相时，通常会被解读成跟领袖、跟权威人物的突发危机有关。这种能量是极为集中而剧烈的，它不是慢慢酝酿，而是会在某个瞬间突然爆发。帕特里为什么这么笃定？因为这种合相之前刚刚出现过一次，那是在2025年的9月。当时这个合相出现之后没多久，美国就发生了一起震动全国的大事，那就是著名保守派人物扎里·科克的遇刺事件。科克是在2025年9月10日于犹他州一所大学的演讲现场被远距离一枪击中颈部，当场身亡。他的死亡在当时掀起了舆论的滔天巨浪，整个美国的政治气氛被彻底改写，全国从那之后就走进了一段政治极化最深、政治暴力最频繁的阶段。值得一提的是，科克的遗孀艾瑞卡也正是这次白宫记者晚宴的宾客之一。当枪声响起的那一刻，他本能地钻到桌子底下，泪流满面，口中喃喃地说，他只想回家。那一刻，他很可能想起了2025年9月10日丈夫倒下的画面，同样是公开演讲场合，同样是针对保守派声音的攻击，同样是仇恨被凶手当作行动的理由。而现在，类似的合相将要在2026年的8月22日前后再度出现，而且这次的合相会跟川普总统本人的个人星盘产生强烈的呼应。帕特里直言，这次的合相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川普本人、川普家族都极有可能在这个时间点上遭遇一场巨大的危机。他认为，这场危机很可能不是一件单纯的私人事件，而是一起带有强烈政治意味的重大事件。它可能会迅速引爆舆论，引发整个美国国家层面的剧烈震荡，并且牵动制度与权力结构的重大变化。他甚至直言，这场危机会跟领导层的突发更迭、跟美国本土的脆弱性、跟一个可能会引发整个国家经济恶化的转折点全部绑在一起。帕特里还警告，这场危机的后坐力可能会非常巨大。他预测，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美国的整体经济可能会开始走向衰弱。他说，2026年的6月、7月，表面上美国的局势还会看起来相对平稳，可当8月底来临的时候，尤其是8月22日的前后，所有的风险都会开始急速攀升。在那之后，美国可能就会迎来一场真正意义上的大问题。他甚至更进一步预言，2026年的7月可能就会出现一波人类意识层面的重大转变，而到了8月底，这一波转变会跟政治、经济、国际局势的多重危机混合在一起，掀起一场全方位的风暴。不过，帕特里的预言到这里还没讲完。在油管频道 Align Podcast 的一场对谈节目当中，他还说了一段让人听了心里发毛的话。他说，川普这个人其实已经被人下过很多次咒了，在过去这几年的时间里，有无数双眼睛在盯着他，无数的力量在试图把他拉下来。可是奇怪的是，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道咒术真正得逞过。为什么？帕特里给出了他的解释。他说，因为川普的本命星是木星，在占星学的传统里面，木星通常被视为一颗代表好运、扩张和保护的大吉星。木星这颗星的能量太强了，强到那些咒术全都被他弹开。所以他相信，很多年以后，当人们再回头看历史，川普会被记住的不是那些争议和咒骂，而是他真正做过的一些好事。帕特里还拿一位前总统来做比较，他提到第40任美国总统雷根在任的时候，当时也有很多人反对他，甚至非常讨厌他。可是过了很多年以后，当大家再回头看那段历史，许多原本反对他的人都改口了，他们开始肯定雷根，觉得这位总统其实做了很多了不起的事情，是一位非常有影响力的领袖。帕特里认为，川普很可能也会走上这样一条被历史重新定义的路。现在他争议很大，喜欢他的人非常喜欢，讨厌他的人也是真的非常讨厌。可再过几年，
会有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重新评价这位总统，甚至会有一些今天在骂他的人，到那时候反过来尊敬他。说到这里，你可能会想，那2026年8月22日这一天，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帕特里的回答很微妙，他说，那一天会是一个转折点，在转折之前会有一场巨大的冲击，可在冲击之后，川普这个人、这个家族、这个国家都将进入一段全新的命运轨迹。换句话说，那一天可能既是死亡的逼近，也是重生的契机。这就好比一块金子要被淬炼，必须先进入烈焰当中才能去除杂质。没有人喜欢进入烈焰，可只有真正进入了烈焰的金子，才能变成更加纯粹的金子。这是占星师看到的版本。可几乎就在帕特里释出这段预言的同一时间，另一边的华语命理圈里也同步发生了一件让人后背发凉的事。一位活跃在华语社群，自称来自台湾命理圈的博主易经人，居然也在同一时间把目光投向了川普总统。那是2026年4月底，距离白宫晚宴的枪声响起，只剩下短短的3天时间。易经人在那天清晨特地为川普总统卜了一卦，当卦象出来的那一刻，他自己都倒抽了一口凉气。本卦显示是地泽临，变卦则是风水换。没错，就是风水换这3个字，再加上前面的变卦2个字，总共5个字，变卦风水换。这就是整个预言最核心的密码，也是这位台湾命理博主用5个字，几乎一字不差地说破了川普未来命运的全部轨迹。很多不熟悉易经的朋友可能会问，地泽临和风水换到底是什么意思？我来简单解释一下。在易经里，总共有64个卦，每一个卦都对应着一种人生的处境。当你卜出一个卦的时候，这个卦不是孤立存在的，它还会根据卦中变动的爻线演化出另外一个卦，那就叫做变卦。本卦代表的是当下的处境，变卦代表的则是未来的走向。当这2个卦叠在一起看，就能勾勒出一段时间之内整个事件的完整脉络。地泽临这个卦表面上看起来其实是一个吉象，临这个字本身就有降临、逼近、主动向前的意思。它对应的时节是农历的12月，在这个时节，阳气已经开始回升，大地正在准备迎接新的春天。如果只看本卦，那川普总统当下的局势其实是强势的，是有所作为的，是即将取得某种突破的。所以单从地泽临这个卦来看，它是给川普打了一支强心针。这跟川普目前在国际局势上连环出招，跟伊朗开战，跟中共全面对抗，跟欧盟重启贸易战的整体气势其实是非常吻合的。可是真正的玄机藏在变卦里面。当地泽临变成风水换的那一刻，整个故事的方向就突然调转了。风水换这个卦是上面一个风卦，下面一个水卦，风吹过水面，水面就会被吹得四散开来，这就是换的意象。在易经里面，换有涣散的意思，有瓦解的意思，有分裂的意思。它形容的是一种原本完整的东西，忽然之间支离破碎、四散分崩的状态。这种状态跟我们前面讲的乔安妮·帕特里所说的那场8月22日的巨变几乎是一一对应的。易经人解释说，从这一卦里面可以看出，接下来的美国局势很可能会先经历一次剧烈的冲击，原本的秩序、原本的力量、原本的阵营，甚至原本支撑着美国的某种理想，都可能在那场冲击当中被打散、被瓦解。可是风水换这个卦的真正重点并不是涣散这么简单，卦中还暗藏着一个极其关键的指示，那就是在涣散之后，必须要有一位领袖站出来，用坚定的信念重新凝聚人心，守住正道，才能带领众人度过这场危机，跨过这道险阻。换句话说，风水换这个卦讲的不是死局，而是一种绝地反击的契机。可是要不要绝地反击，能不能绝地反击，那就要看当事人的意志和气魄了。把地泽临和风水换这2个卦结合起来看，易经人得出了一个让人非常不安的结论。他说，从卦象上来看，2026年的8月，川普确实可能会遭遇一场重大危机。这场危机很可能会直接对应到川普的个人安全，甚至对应到他整个政治理想的存亡。易经人说，从这支卦来看，
川普可能会走向2种完全不同的结局。第一种结局是他遭遇严重的危机，甚至有可能出现遇刺身亡的情况。即便不身亡，他的行动也很可能会在这场危机当中遭到全面性的挫败。他原本想要彻底改变世界格局的那个宏大理想，会在这场冲击当中彻底瓦解，再也无法挽回。如果是这个版本，那将是整个世界的巨大遗憾。对中共而言，这会是一个巨大的喘息机会；对全球的反共阵营而言，这会是一场让人扼腕的失败；对美国本土的保守派而言，这会是一段需要花上很多年才能走出来的黑暗时期。而第二种结局则完全相反，在这个版本当中，川普会在危机当中反过来瓦解他的对手。他在经历一场巨大的冲击之后，反而会重新凝聚起整个阵营的力量，最终把整个世界推向一个全新的秩序。易经人说，现在川普正在跟中共展开一场正面的对抗，如果他出师未捷就此告终，那对整个世界来说都会是一个无法弥补的巨大遗憾。所以他更希望看到的是第二种结局，也就是川普能够在危机当中度过劫难，战胜邪恶，把世界带回正轨。而从卦象上来看，第二种结局其实是有实现的可能性的，因为风水涣这个卦本身就带着重新凝聚的暗示，它不是彻底的灭亡，而是涣散之后的再生。换句话说，在这位来自台湾命理圈的博主眼里，2026年的8月确实是川普命运的一道大关，可这并不意味着结局已经被定死了。相反，卦象里其实还藏着一线生机，生死2种可能都记在那个关键的时间点上，而那5个字变卦风水涣几乎就是这道大关的命运判决书。看到这里，你可能已经觉得这个故事够诡异了，可是接下来要讲的这个故事可能才是真正让人毛骨悚然的部分。因为这一次不是某个命理师在用工具观察未来，而是有一个人，他亲身去到了那个世界，亲眼看到了川普和美国的最终结局。这个人就是美国的现役特勤人员伊森·海耶斯。事情发生在2024年的4月11日，当时48岁的伊森正在美国首都华盛顿执行一项重要的任务。可就在执勤的过程当中，他忽然之间心脏骤停，生命迹象一度中断了长达22分钟。没错，又是这个22。当乔安妮·帕特里还在排盘计算川普家族的22度行星位置时，当易经人还在解卦推演8月22日的命运交汇时，这位特勤人员早在2024年就已经亲身在22这个数字上经历了一次生死之间的穿越。22分钟，按照现代医学的标准，几乎是一个不可能再活过来的时长。心跳停止超过6到10分钟以上，脑部就会因为缺氧而开始大面积坏死。一般来说，能够在心跳停止10分钟之后还活下来的人，存活几率不到 5%， 而且绝大多数即使活下来也会有严重的脑部损伤。可是伊森不仅奇迹般活了过来，而且他的脑部没有受到任何损伤，光是这一条就已经是个让人难以置信的医学奇迹了。可更让人震惊的是他在那22分钟里面所经历的一切。伊森后来回忆说，当时他的意识仿佛一下子离开了身体，他第一眼看到的画面就是医护人员正在对他进行紧急抢救。他能看到自己的身体被按压、被电击，可是他却一点感觉都没有。他甚至能听到抢救室里面医护人员之间的对话，能看清楚病床周围的仪器显示着什么样的数据。他想要开口告诉他们自己没事，可是他发现自己根本发不出声音。紧接着，整个画面就像被一层薄纱给罩住了。他穿过那层薄纱，进入了一个完全不同的空间。那个空间里没有地面，也没有天空，没有任何具体的形状，可看不到尽头。四周只有一种温暖、安静，还有一种他完全无法用语言形容的平安感。他说，那种平安不是普通意义上的安静，而是一种彻底的放下。在那种空间里，所有的恐惧，所有的担忧，所有平日里压在心头的事情都会自动消失。就在那片光里面，伊森忽然感受到有一个存在正注视着自己，那个存在被他理解为神。可那个存在并不是一个清晰的人形，反而更像是一道光，又像是一种纯粹的意识。他没有开口说话，可他却把讯息直接传递进了伊森的心里。伊森说，
那种讯息传递的方式是他从未体验过的，他不需要语言，不需要文字，可你却清清楚楚地知道对方想要告诉你什么。那种讯息的传递速度比语言要快上千百倍，是一整段一整段的画面、感受、领悟同时涌入心里。接下来，伊森的眼前忽然出现了一幅关于整个美国的画面，他看见美国正被混乱、对立，还有不断累积的愤怒撕扯着，人与人之间的冲突，群体与群体之间的对峙，党派与党派之间的仇视，全都像一团团浓黑的烟雾一样从地面冒起来。那些负面的情绪就像乌云一样不断扩散，再透过新闻、网络，还有各种突发事件被一次又一次的放大。整个美国看上去就像一艘在暴风雨当中摇摇欲坠的大船。可是在这片黑暗当中，伊森也看见了一些零星的光点，那些光点是来自仍在祈祷、仍在坚守信仰的人。光点虽然小，可他们从未被那团浓雾完全吞没。伊森说，那些光点看起来脆弱，可他们却是整艘大船最后的支撑。如果连这些光点都熄灭了，那整艘船才会真正的沉没。紧接着，伊森在这幅画面当中看见了川普，他看见川普正站在一场巨大风暴的正中心，在川普的一边，有光在围绕着他，那光像是一种神圣的力量，不断地给予他保护。可在另一边，却有混乱在缠绕着他，那混乱像是一张巨大的网，不断想要把他拖入深渊。川普就被夹在这二股截然相反的力量之间，他一边被推动着向前，一边又在承受着铺天盖地的冲击。看到这幅画面，你应该也联想到了他跟易经人所说的风水幻之象，跟帕特里所说的合相能量是不是完全一致？三个人，三套不同的工具，三个完全不同的文化传统，描绘出的却是同一个画面。一个西方的吠陀占星师，一个东方的易经博主，一个美国的特勤人员。他们的背景毫无交集，他们的工具毫无关联，可他们看到的竟然是同一个被夹在光与暗之间的川普。可故事还没完，紧接着梦中的画面再一次发生了变化。伊森忽然看见了一个巨大的黑色空间，那个空间的四周是厚重的石墙，石墙又高又冷，看不到顶端。整个空间的内部布满了像粗绳一样的网状结构，可那些网并不是普通的网，伊森看得很清楚，它们是由谎言、有腐败、由那些隐藏多年的人脉关系，由那些彼此交织的利益链条一条一条编织而成的。那些网深深地嵌进了整个体系里面，每一根都像是被钉进了石头里，看上去牢不可破。它们已经在那里盘踞了很多年，没有人能够撼动。伊森看着那张网，他能感受到从那张网里散发出来的那种阴冷，那种压迫，那种让人喘不过气的窒息感。那不是一般的网，那是一个盘踞了几十年甚至上百年的庞大体系，吃掉了无数人的命运，毁掉了无数个普通家庭。就在这个时候，川普忽然闯了进去。随着他的出现，原本藏在暗处的东西开始松动了，那些原本看似牢不可破的网状结构竟然开始一点一点地裂开。长期维持表面秩序的东西被一层一层地撕开，被一块一块地暴露出来。有些网被川普直接扯断，有些网则因为失去了支撑而自己崩解。整个过程非常的猛烈，甚至带着一种彻底破坏的力道。在那个瞬间，伊森原本以为这就是末日，是混乱压倒了秩序的终局。可是他后来才慢慢明白，这种破坏并不是单纯的摧毁，它其实是一种揭露，是一种让黑暗被光照进来的过程。那些被撕开的网其实本来就不应该存在，它们是一个病态系统的内部支架，只有把它们撕掉，整个系统才能重新呼吸。那一刻，伊森忽然就懂了，他懂了川普这个人为什么会在这个时代出现，他懂了川普并不是偶然冒出来的，他是被安排好的力量，是被设计用来冲击旧结构，把所有隐藏在里面的黑暗给暴露出来的角色。他不是来修补的，他是来撕裂的。可这种撕裂并不是恶意的，而是一种必要的揭露。如果不撕裂，那张网就会继续存在下去，继续吞噬下去。没有人能够看见它的真面目，只有当它被彻底撕开的那一刻，世人才会惊觉，原来自己一直生活在这样一张看不见的网里面。伊森说，
这次的濒死体验彻底改变了他对世界、对信仰、对美国当下局势的看法。当他终于恢复意识，睁开眼睛时，他看见医生站在他的病床边，神色凝重，又带着难以置信。医生告诉他，他的心跳停止了整整22分钟，可是他奇迹般地活了下来，而且脑部没有受到丝毫损伤。从那以后，伊森就把这段经历一一告诉了他的家人，告诉了他身边每一个愿意听的人。他始终坚信自己在那22分钟里面所看到的一切并不是大脑缺氧造成的幻觉，而是真实发生过的经历。他说他在那22分钟里所感受到的那种真实感，远远超过他在现实世界里的任何时刻。如果非要用一句话来形容，那就是现实世界反而像个梦，而那22分钟里的世界才是真正的现实。讲到这里，我们是不是发现了一件非常离奇的事？乔安妮·帕特里的占星发现川普家族的命盘反复出现22这个数字。台湾命理博主易经人的卦象把川普命运的关键节点锁在了8月22日，而美国特勤人员伊森·海耶斯更是直接在22分钟的濒死当中看到了川普未来的命运画面。3条看起来毫不相干的线索，竟然全部精准地落在了22这个数字上面。这还只是表面，如果我们再仔细看一看这3段预言的内容，会发现他们其实都在描绘同一件事。帕特里说，2026年8月22日的合相会是一场带有政治意味的巨变，会引爆舆论，会引发整个美国国家层面的震荡。易经人说，2026年的8月，川普会遭遇一场巨大的涣散与瓦解，整个美国的秩序、力量、阵营都可能在这场冲击里被打散。伊森则直接看到川普被夹在光与混乱之间，他闯进那张由谎言和腐败编织而成的网，把整个体系彻底撕裂开来。这3幅画面几乎就是同一件事情，从3个不同角度的还原。占星看到的是天上的能量，卦象看到的是地上的形式，濒死体验看到的则是更深一层的灵性层面的真相。他们从不同的维度汇聚到了同一个结论，那就是2026年的8月22日前后，川普会迎来他人生当中最大的一次劫难，而这场劫难会撕开整个美国，把那些隐藏多年的东西全部翻出来。这不是一场单纯的个人危机，而是一场涉及整个国家命运的大转折。可故事的结局并没有完全被定死。帕特里说，川普的本命星是木星，木星会保护他度过这道难关，他不会落得人人厌弃的下场，而是会被历史重新评价。易经人说，风水幻里其实藏着一线生机，只要川普能够在涣散之后重新凝聚力量，就能把整个世界推向新的秩序。伊森则说，川普的出现本身就是被安排好的，他就是那个冲击旧结构、揭露黑暗的力量，他不是来毁灭的，他是来揭露的。3段预言不约而同地告诉我们，这场劫难虽然可怕，可川普很可能不会就此倒下，他会在最深的黑暗当中逼出一道新的光来。那这一切到底意味着什么？也许22这个数字本身就是某种更高层面的密码。在不同的文化传统当中，22这个数字其实一直都是一个极为特殊的存在。在塔罗牌的系统里面，大阿卡纳刚好就是22张，每一张都对应着人生的一个关键阶段。在希伯来文里面，字母总共有22个，每一个都被认为是宇宙构成的基本元素。在圣经启示录当中，也刚好有22章，讲的就是末世的终局。如果把这些线索都加起来看，22这个数字本身似乎就带着一种终局、一种宿命、一种跨越的暗示。当这个数字在川普的命运里反复浮现的时候，会不会也是某种更高层面的力量在告诉我们，他的人生正走到一个跨越的节点？也许3位来自完全不同背景、完全不同文化、完全不同领域的预言者，他们其实看到的都是同一张未来的地图，而我们作为旁观者，一直以来只能看到地图的一个个片段，被新闻、被舆论、被个人立场带着转。当这些片段拼到一起的时候，整张地图才终于浮现出来。它告诉我们，这个世界也许并不是我们以为的那个样子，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似乎有某种更高层面的安排，在用我们无法理解的节奏，把一个又一个关键的人物推上历史的舞台。我们再来看一遍这个时间轴
2024年4月11日，伊森海耶斯经历22分钟的濒死，看见川普冲进那张黑色的网。3个月之后，2024年7月，川普在宾州造势场合遭遇第一次刺杀，子弹擦过右耳。再过2个月，2024年9月，川普在佛州高尔夫球场遭遇第2次刺杀，所幸特勤人员提前发现。再过1年，2025年9月10日，扎里·科克在犹他州遇刺身亡，那也是帕特里所说的核相能量首次显化的时刻。又过了7个月，2026年4月25日，川普在白宫记者协会晚宴遭遇第3次刺杀。然后下一个关键节点就是所有预言指向的2026年8月22日。这条时间轴太工整了，工整到让人不得不相信，这背后一定有某种我们还无法理解的力量在运作。它一步步地把剧本展开，一步步地让那些原本被视为玄学、被视为迷信、被视为不可能的事，一个又一个变成现实。当这些事都变成现实之后，我们作为旁观者，可能就再也无法用单纯的巧合来解释了。可话说回来，命运是被定死的吗？帕特里说，木星会保护川普，但保护不等于毫发无伤，保护是让他在受伤之后还能站起来继续战斗。易经人说，风水幻里藏着一线生机，但这线生机需要当事人去争取，去把分崩离析的局面重新凝聚起来。伊森说，川普是被安排好的力量，但他不是无敌的，他是来揭露黑暗的，而揭露的过程本身就充满凶险。所以这3段预言的最终结论其实都是同一个，那就是2026年的8月22日是一道大关。可这道关能不能过得去，最终还是要看川普这个人自己的意志、自己的气魄、自己对使命的坚守。至于这场大关真的会以什么形式到来，是再一次的刺杀，是一场政治风暴，是一场金融海啸，是一场国际冲突，目前还没有人能够100%地说清楚。可是我们可以确定的是，2026年6月、7月，表面的平稳之下，那些隐藏的暗流正在不断累积。等到8月底的那个关键节点来临，所有累积的能量会一次性的爆发出来，那一刻会是黑暗的时刻，也可能是光明的开端。一切就看川普这个人能不能在那一刻站住。从更大的历史视角来看，这种被命运挑中的领袖人物，其实在每一个时代都会出现。他们往往带着争议，带着敌人，带着一身的伤痕，可他们就是没办法被轻易击倒。雷根总统当年差点殒命于希尔顿酒店，可他活下来了，并且在那之后重新塑造了整个美国的精神。林肯总统一生遭遇了无数次刺杀威胁，最终还是被刺杀于福特剧院，可他留下来的解放黑奴的历史功绩，到今天仍然支撑着美国的国家精神。罗斯福总统在大萧条的最深处承担起国家命运，把美国从万丈深渊里拉了回来。如今的川普会不会也是这个系列里的下一位？而2026年8月22日，会不会就是他人生当中那个最关键的转折点？我们作为普通人，其实也可以从这3段预言当中得到一些启发。首先，这个世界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得多，在我们看到的新闻、看到的政治、看到的日常生活之外，还有一层我们看不到的，却真实存在的更深层面。占星师看到的天象，命理师解读的卦象，濒死者带回来的画面，这些东西看似玄学，可他们在某些关键的时刻，竟然能跟现实精准地对应上。这不是迷信，这是一种我们目前还无法用科学语言完整描述的真实。其次，无论时代多么动荡，无论局势多么黑暗，光点永远不会彻底熄灭。伊森看到的那艘暴风雨中的大船，最后依然有零星的光点在坚守。那些光点可能就是每一个普通人的祈祷，每一个普通人对信念的坚守，每一个普通人在自己的位置上尽力做好的事情。当千千万万个光点汇聚起来，那艘大船就不会沉，